果是万万没想到，小伙竟然用一个角磨机和槽钢制作了一个木工车床。这样在家你就可以制作出精美的木质工艺品。不过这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制作还简单。接下来就跟着小编看看小伙是如何制作的。首先将裁切好的槽钢用打磨机打磨光滑，然后在两边做好标记并打好孔。接着用角磨机沿着2个孔之间画好的直线进行切割，切割好后用锉刀把边沿打磨光滑。接下来要用1节槽钢制作安装角磨机机头，所以要打好4个小孔，安装固定机头。还要钻一个大点的孔用来固定在长槽钢上面调节，因此还要在槽钢两边焊一块扁铁，这样放在长槽钢上面形成一个滑道。焊好之后用一个螺栓固定调节，然后把多余的螺栓切除掉。接着要裁切2个铁板块，并在中间打好孔，而其中一块打好孔之后还要用丝锥攻好丝，紧接着把它们焊接成直角。焊好之后打磨光滑，这里同样是用螺栓固定调节，有丝的孔也要拧上一个螺丝。随后在长槽钢的前面再焊接1节槽钢，用来安装固定角磨机。这里要注意看细节，怎么样使角磨机和固定尾座顶针形成一条直线。小伙这里利用了一个2边带丝的螺帽，分别给它们拧好固定，然后固定好角磨机在铁板上，接着再焊接固定铁板，紧接着还要在角磨机上面用扁铁焊接一个固定支架，这样才更加牢固，因为稍微有偏差和松动都会影响木头车出来的效果不圆。接下来制作刀架，因为刀架也是要进行调节的，因此这里要把扁铁中间切除掉，然后再焊接一块扁铁和3角铁制作成支架。制作好后用螺栓固定，不管是前后左右都可以调节，其他角度也没有问题。接着再裁切2个3角铁，并用角磨机把一面切割成梯形，紧接着把它焊接在木工机床两边，这样放在工作台上更加稳固。随后用打磨机把固定尾座的角磨机机头打磨成锥形。到这里，纯手工打造的木工机床就制作完成了。喷好防锈漆，安装一个可调节开关，最后在螺帽上装好2个螺丝当做抓手，装上一块木头就可以发挥你的想象，制造出美丽的木质工艺品。你觉得这个制作怎么样？是不是不用再花几千块购买木工机床了？喜欢的请点赞收藏，关注我，下期分享更多创意发明。